上海发布大风蓝色预警。目前雷电加大风霜预警高挂。据上海发布微信公众号消息，上海中心气象台2021年9月29日14时05分布大风蓝色预警信号。受较强的雷暴云团影响，预计未来3小时内宝山、嘉定、崇明、中心城区北部、浦东北部将出现7至9级雷雨大风，请注意防范。此前，上海中心气象台13时50分发布雷电黄色预警信号，预计今天半夜以前宝山、中心城区、嘉定、闵行、青浦、松江、崇明、浦东将发生雷电活动，并伴有1小时最大20至30毫米的短时强降水，7至9级雷雨大风，局部可能有小冰雹。防御指南：1、检查门窗，加固晾衣架、室外贴线等，妥善安置室外花盆等易落物品。2、停止在江、河、湖、海游泳。